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明哥造车啊。来看一下，我们最近呢在做一个这个飞机的一个模型啊，这个是我们也是给客人定做的，一个小型的飞机模型啊，它的长度的话也就是在3米左右，然后很小。我们工人师傅，你别看它小，这一个小飞机干了4、5天了啊，越小越难干。它是根据我们这个真飞机1:1做出来的你像这个翅膀什么的就是缩小版的。看这个是飞机的那个2个通道，看到了，都是比较真实的但它也转这有电机有电线，它也转一边2个，一边1个，然后这是飞机的翅膀我们是按照这个飞机这个中国南方航空飞机，根据它这一个比例给它做出来的，也是一个模型，展览用的根据这个模型做的，也快完工了，然后到时候完工喷完漆以后，到时候给你们看成品这就是咱们的民间手艺人这都是民间手艺人。这个越小这些东西越不好干到时候做好了以后给你们展示